哥哥，妈妈真的很过分耶！紫苏连击，哒哒哒哒哒哒。哥哥，你要听我说吗？对啊，妈妈她很讨厌啊。哦，哥哥，你跟妈妈一样讨厌啦。你跟兄弟姐妹在说话呢，然后他就像小猴这样，在这种时候你们的心情是怎么样？他都不回答我，我就会觉得很厌烦，一直问为什么他都不回答我。如果碰到以下状况，你会跟谁说？一，爸爸妈妈吵架，要跟兄弟姐妹分享还是跟朋友？可是呢，有一些话题我们不一定会想要跟朋友分享。他在跟我们分享事情的时候，我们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是我们要去了解多一点感觉。